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振磊，今天来到这边要挑战一个任务啊，真的在未来这边上班不是这么的容易的。听说前面好像我的那些同事们、学长学弟们都没有过关，没关系，我就一个非常轻松的心情来挑战，没过关拿黄单，哎，有押韵，没过单拿黄单，我过关他们拿黄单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就要来挑战一下，今天的题目是什么？请在三分钟内找出运算后答案为76的算式哦，所以76就是76人嘛，跟 sexers 有关系。好，我要在三分钟内找出，也没有说要找出几个哦。好，这的确是有点挑战性的啊，还是说只要找一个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哦 ，OK， 只要找出来是76，所以我可能会碰到很多的算式，然后其中只有一个答案是76的，我必须找出来，所以要动快速的数学，数学我最在行，高中联考我也忘了拿几分，但是我应该可以的。好，我们去挑战一下吧，来，还有一个 GoPro 跟着我一起进来挑战，现在开始计时了吗？已经开始计时了，什么东西呀？现在十分钟计时开始。好，现在计时开始，对不对？哇，这有点困难呢。76，这个，哇塞，57，76不是，负7，35，35，哎，有可能这是76，这是46+30，这个30+19+19+27。19+27=70，46+30，76，就这个，是不是这个？没错吧？等一下我再算一下哦，46嘛，加起来81嘛，81-5，76啊，没错啊，就这个。哎呦，再试下来子，哦，还要再找一个啊，还要再找一个，为什么要再找一个？76，48，这不是。这有点困难呢，还有多少时间了？跟我讲一下。14，这边是77，也不是，还有一分钟。哇，你算给我算太快。哎，这边76-14再加14，76-14再加14，可以吗？这边是14嘛，没错嘛。76，找到了，就是这个，确定吗？吼，负八，等一下，八七十六，对，七十六。是不是两个都过关了吧？哇塞，我答对，另外三个人拿黄单哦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我就是通过了七人的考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有礼物，我有礼物，耶，唯一一个有礼物的哦。哇，丹佛金块队，好，我可以把这个送给球迷们吗？正想说，只有你把东西领回去，没有送给球迷。我可以送给他们，那前面都有送球迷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也送球迷，好不好？所以那他们要答对的那个条件是什么？会在贴文之下。好。Okay, 另外要提醒大家呢，就是NBA 的比赛快要开始了，那这个正规赛呢要等到10月中，不过热身赛呢，未来电视网这个 NBA 的官方多媒体合作伙伴就为大家来做转播，我们从9月30号就开始呢送上热身赛的转播，也请大家呢持续的来关注，我们一起来看 NBA， 一起欣赏好球，一起大声呐喊，加油！你们有一些是加起来77嘛，对不对？加起来会75嘛。我一看的时候说啊，5跟7我就跳过了，人家6，大声的告诉镜头，哪一所高中毕业的？哪一所高中毕业的？跟高中毕业有关系？没有，因为我知道你高中是念成功高中，A 宝奇加油！